表妹和老公离婚，约我去爬山散心。姐姐，凭什么我们都信神，却过着截然不同的人生？我不甘心。再睁开眼，我回到了3年前，看见表妹带着踌躇满志的笑容，看向资本大老师。我知道，她也重生了，但她不知道，资本看重的是他人形貔貅的命格，拒不出，借日是主。这事就让你过过我的人生吧。外甥女，你今天怎么穿成这样就来了？听到熟悉的健力女人音，我突然清醒，随之巨大的恐惧感也逐渐消散。看着面前揪爸刻薄的脸，还有周围无数次成为我梦魇的场景，我知道我重生了。见我愣愣的没说话，就把脸上嫌弃的表情更加明显，但是又带着几分窃喜。哎呦，我家阿宇等下还要登台跳舞呢，你可要多和他学学，不要每天穿得土里土气的。我努力平复了自己激动的心情，但并不想理会我这个过早又爱炫耀的舅妈，只是微笑着点了点头。见我这副逆来顺受的样子，舅妈真心实意的笑了，她轻易的挽过我的手，拉着我往中央舞台走去。舞台正中央，沈瑜带着自信的笑容站在舞台上前，一束光直打在她身上，和前世一模一样。她正在表演她最拿手的曲目，一曲毕，台下众人皆鼓掌。沈瑜柔柔弱弱的谢了幕，目光却直直的落在台下一个拿着酒杯的男人身上。我顺着他的视线看去，却看见了那道我熟悉无比的身影，我前世的老公，也是我一辈子的噩梦。贝游，你干什么呀？把我抓疼了！贝游，快把我放开！舅妈大声呼痛。我急忙松开自己在无意中攥紧的手，但周围人的视线已经落到了我们这边。沈瑜见舅妈不顾一切的大呼小叫，脸色也成了几分，但还是外着优雅的小步朝我们这边走来。妈，你小点声，沈瑜轻声提醒道。舅妈撇了撇嘴，用手握住刚才被我掐疼的地方，对周围的人歉意笑。见众人都收回了视线，沈瑜对我柔柔一笑，了解，我跳的好不好啊？我看着面前这张朝夕相处24年的脸，又想起他拉我一起跳崖时的狰狞，不由得笑吗？下一秒，我直接抬起手给了他一巴掌，蠢货，看不见别人都把你当物一样看吗？他被我一巴掌打懵了，嘴巴微张着，一脸不可置信，就把此事也愣住了，同样是一副见了鬼的表情。我继续骂着，声音并没有刻意压低，上流社会的人怎么可能和你一样，随随便便抛头露面？是我家的住我家的，还要做出这样一副上不得台面的柔柔样子，给谁看呢？说着我抬手又要给他一巴掌，却在落下的瞬间被另一股力道推了出去。我站立不稳，一下子跌倒在地上，抬眼看见了一道无比冰冷的目光，黎潇从上往下睥睨着我，从口袋里掏出手绢，细细的擦着刚碰过我的手。沈小姐，何必欺负这个女士呢？沈于此刻也像是终于回过了神，捂着脸渲染欲气。姐姐，你今天是怎么了？你在家里可以拿我撒气，但是在外面你还是要考虑姑父的面子。他娇滴滴的样子确实是我见有脸，让人很有保护欲。就把见他这么说，眼睛转了转，也装出一副受了天大的委屈要哭的样子。黎潇看我的眼神也更加古怪，周围的众人都是人精，此刻却也在窃窃私语。这沈家小姐怎么回事？平时看着柔柔柔一个人，怎么今天像发疯？你可别说了，这个沈瑜是她表妹，一家子都住在人家家里呢，还不允许人家大小姐发脾气了。只有我的关注点在，李潇怎么下场去帮沈瑜了？她真的好有风度啊！我佯装怒气上头不顾一切的样子，直至沈瑜阴阳，我们沈家白给你们住了这么多年，但还是驱散不了你们身上的穷酸劲，今天你们就从我家搬出去。说着我站起身来，深深看着他们一眼，转身离开了。直到走了很远，我还能听见舅妈哭着骂我没良心的声音，但我并不在意，只是朝着家的方向走去。回到家时，老爸正坐在沙发上，眉头紧锁，看他的表情，想必也是知道了刚才宴会上发生的一切。没等他开口，我已经冲上前，紧紧地抱住了他。我和沈宇是同年同月同日生，唯一不同的是，我的母亲在生活时难产去世了，当时家里的公司正处于关键期，父亲就把母亲唯一的弟弟，也就是我的舅舅一家接到我家，想让他们帮忙照顾我。没想到这一照顾就是整整24年，在24年里，舅舅一家吃我家的住我家的，幸好老爸的生意一直发展得很好，我家越来越富裕。舅妈性格有些刻薄，对我一直都不怎么好，但好在沈玉后关系特别好，就连沈这个姓氏也是后来改的，我也是真心的把她当家人。前世在这场晚宴上，我们同时对风度翩翩的商界新星黎潇产生好感，但黎潇对我们一直都是不冷不热的，保持着应有的距离，直到有一次我在无意之中跟他透露了我的生辰日期，他才开始对我展开疯狂的追求，想来也是从这里开始，沈玉开始和我有了嫌隙。后来舅妈也给他找了一门不错的亲事，但随着黎潇生意越做越大，他也愈发嫉妒，嫉妒成仇，最终爆发，他把我推下了悬崖。我隐藏了一些和黎潇的事情，将我被舅妈欺负，被沈玉害死的事情告诉了父亲。听完这一切，老爸的眼眶眼通红，乖女儿，这些年是我忽视了你，没想到我竟将你放在一家子白眼狼身边啊！我抱着他，也不由得落下了泪。沈玉将我害死，我恨吗？我恨，我对他掏心掏肺，他却满脑子都是和我比较。但是我也确实要谢谢他，如果不是他将我推了下来，我也不会逃离那个魔窟，也不会再见到我亲爱的爸爸。我抬手将眼泪擦掉，神色认真的对爸爸说，我重生的事情，大概也只有老爸你会无条件的相信我了，但是我们也要做好防范，不能再将这条毒蛇留在我们身边了。老爸郑重地点了点头。大概过了1个小时，舅妈他们一家才回来。此时此刻，他们一家3口站在门外，满脸皆是愤怒。沈欢，你是什么意思？还不让舅舅舅妈回家了吗？
我带着一群保姆挡在门口，轻声嗤笑，家，这是你们的家吗？舅舅脸色讪散的搓了搓手，温声道，都是一家人，不要把事情闹得这么僵嘛。这件事情，你跟阿玉道歉，咱们就翻篇。他一脸大义凛然，我的舅舅一直都游手好闲，30几岁也没找到工作，因为我妈怕他养不活自己，就让他去我爸的公司里工作了。我出生后，他们一家搬到我家里，吃喝无忧，也是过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幸福日子。但是时间一天天过去，他似乎把自己当成这里的主人，对于舅妈对我的言语欺辱，也只是视而不见。这一家人，我前世顾念亲情，没有看清他们的真面目，这一世就必不会重蹈覆辙。我直接叫保姆把他们的东西丢在了门外，舅妈被袋子砸到，气得破口大骂，好你个神欢，不敬长辈，你看你父亲会怎么收拾你。在这时，我老爸也走了出来，脸色淡然，什么收拾不收拾的，这个家你们住的够久了，也是说离开了。舅舅听到这话，脸色不由沉了几分，这是我姐姐的房子，我为何不能住？我和爹对视了一眼，双双笑了出来，这啥舅舅，莫不是脑子有点毛病吧？舅舅还要上前理论，却被一直没说话的沈瑜拉住了，他脸上表情十分复杂，犹豫开口，你也。我站在高处，如同看蝼蚁一般俯视着他，他脸色刷了一下变得雪白，好半晌才恢复了一丝神采。他抬头看我，脸上也带上几分自信，比萧先生明显是中意我的。沈欢，这次你躲不过我。我轻轻勾唇，无声对他说，咱们走着瞧。说完，我直接将大门关上，将他们3人隔绝在外。轰巡，此时此刻，老天还应景地响起一声闷雷，想必马上就要下雨了。透过窗户，我看见他们3人长久地矗立在别墅门口，还是沈瑜率先倔强地拖着2个大行李，步履蹒跚地走着。舅舅舅妈才如回过神般跟了上去。我转头看老爸，发现他的脸上也没有一丝动容，还带着一股杀伐果断的气质。对呀，这才是我的老爸，健健康康的老爸。我想要的也不过是长伴他身边，平安喜乐。这一世，我定会用尽全力护他周全。因为派了4家侦探跟着他们，所以我对于沈瑜的行踪可以说是两如指掌。但我也有些意外，他竟然在被赶出来的第一瞬间就去找了李潇。李潇却是和前世一样，对他不冷不淡的，把他们都安排在酒店里。事情如同我所预料的进展，我也该行动了。我首先是将我即将举办宴会的消息透露了出去。果不其然，李晓十分有诚意的提了一大堆礼物来我家向我致歉，但是话里话外都在套我具体的生辰日期。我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沉思了片刻，我不知道我是几点生的，好像是中午吧。但紧接着我又若有似乎都抱怨道，沈瑜那个贱人和我就不一样，是晚上生的，和他一天生日，真是会气死了。听到我这么说，李潇那双漂亮的桃花也眯眯眯看着我的眼里带着几分省视。我强行压下心里的恨意，很有兴致地回答他的每一次试探。是的，我很醒鱼，但我更恨面前的这个人，我前世的老公，也是我的噩梦。前世我和他相恋后不久就结婚了，婚后我俩度过了十分甜蜜的1年。李潇十分温柔有耐心，能记住我的所有喜好，还常给我准备小惊喜。总的来说就是不停往我身上砸钱，而且他运气很好，投资的项目几乎都会大赚，他的生意越做越大。但与此同时，我家里的公司却渐渐式微，老爸总是笑着安慰我说这是时代的变迁，只要我活得幸福就好。直到半年后，家里突然传来噩耗，一向健康的父亲竟然突发急症去世了。我又悲又疑，想拉着黎潇回家操持葬礼，却在他的书房前听见了足以让我彻底心碎的真相。李总，沈光年已经死了，看来是沈欢自身运势将尽，才让他的血亲遭了反噬。您看，接下来改。那头的黎潇似乎是拿起酒杯抿了一口，语气里带着我从未听过的狂热。人形貔貅果然名不虚传啊，才短短1年半，我就积累到了如此庞大的财富。既然他自己的运势没了，那就去吸取别人的运势为我所用。刚才说话的助理提醒道，现在你还是要把他安抚好，只有稳住他，才能得到你想要的一切。我死死地捂住自己的嘴巴，惊骇得无以复加。原来我的命格竟这样特殊，以运养人，人心貔貅是我的命。那一瞬间，我几乎要被巨大的悔恨给淹没。如果我没有识人不清，那我的家人是不是还能健健康康的活着？我拼了命地忍着，不让自己发出声音，捏手捏脚地站起身离开。你在偷听吧？一只冰凉的手从背后死死地将我牵住，我不由得打了寒战。我僵硬地回头，对上了一双冰冷且可怕的眼眸。我被黎潇囚禁了，时间一点一滴流逝，我被锁在暗无天日的杂物间里，3天未进滴水。最开始我拼命求饶，想让黎潇打我放出去见父亲最后一面，但直到我眼泪流干昏厥过去，也没能见到黎潇一面。直到我眼泪哭干，再也无泪可流。就当我以为自己要死的时候，宅屋间的门终于开了，来人却不是黎潇，而是他的助理。但只有我知道，他给我花的钱越多，我就能将身边人的运势转给他，帮助他得到很多的财富。越体会到我的奇异，他就越不愿将我放开。这样没有一点自由的人生，我过了1年半，直到沈瑜离婚，约我去爬山，我终于找到，我已经失去了父亲，不能再失去他们了。我用尽全身力气点了点头。这天以后，黎潇开始派人监督我，我的一举一动都在控制之下，手机不能玩，甚至连睡觉都要用腕带绑着。爸爸的葬礼，黎潇替我出席，他借口说我伤心过度昏厥了，所以不能到场。他与我一向感情甚笃，因此也没人怀疑他，但他终究还是不满足于现在的财富，将我送进了娱乐圈，然后拼命砸钱捧我。旁人都觉得我风光无限，短短1年就成为了炙手可热的明星，但只有我知道，
他给我花的钱越多，我就能将身边人的运势转给他，帮助他得到很多的财富。越体会到我的奇异，他就越不愿将我放开，这样没有一点自由的人生，我过了1年半，直到沈鱼离婚，约我去爬山，我终于找到了逃脱的机会。他一直以我的名义跟沈宇说我过得特别好，为了让许久未见的沈宇打消疑虑，他答应给我2个小时的时间让我外出，但前提是保镖的一直跟着。我原本想跟沈宇说让他想法子把我救出去，却没想到他的嫉妒心一天天增长，直到了要将我害死的地步。掉下悬崖的那一刻，我的眼前闪过很多东西，我看见李晓结婚时郑重地对我许下承诺，我们之间不会有欺骗，永永远远。我看见沈宇和我一起嬉闹，姐姐，就算全世界都不站在你这边，我也会一直支持你，绝对不会背叛。我还看见我年过斑白的老爹对我笑，乖乖宝贝，累了吧，累了就睡会吧。失去意识的最后一刻，我突然就笑了，笑我这一世竟活得如此失败。如果有来生，我要让他们都得到应有的报应。如果有来生，送你。弄走离霄，我长长收了一口气，他性格一向多疑，我也不知道他究竟信了几分，所以我也在暗中部署，做了2手准备。看着自家公司略有走的趋势的股票，我满意的笑了，圈套已经挖好，就等着坏人来跳了。离霄的动作非常迅速，没过多久我就发现沈鱼开始出现在大众视野里了。前世他就嫉妒我能当明星，这次离霄给他机会捅他进娱乐圈，他也十分迅速的同意了。我知道他这是在试探给沈鱼砸钱会不会给自己带来更多的运势和财富。关注他们的同时，我也在着手帮凌霄发财，毕竟只有将他俩紧紧绑在一起，才能完美的实现我的复仇计划。果然，接连几次的投资成功，让凌霄欣喜若狂，他越坚信沈鱼能给他带来好运，就越疯狂给他砸钱。直到自以为遇见真爱的沈鱼开始在我面前得意洋洋。娱乐圈的宴会向来都会邀请一众资本大佬，我这次是特地代替父亲出席。下面有请沈鱼沈大明星来为我们献唱一曲。沈鱼被一众人簇拥着，精致的脸上含羞带气，我唱歌一般般，上不得台面的。话这么说着，但他还是实诚的站上了舞台，举起了话筒。我好整以暇的环视四周，在酒池的中央看见了那道熟悉的身影。李潇察觉到了我的视线，举起酒杯朝我示意了一下，接着又将目光重新落到了台上的沈鱼身上，笑得一脸宠溺。沈鱼脸上带着红晕，对着离霄的方向唱了一首情歌。离霄是商业新星，最近又接连拿下了好几个合作，在座的各位也都乐意给他几分面子，于是都纷纷微笑鼓起掌来，但落在沈鱼的眼里却又是另一回事。我端起酒杯轻抿的一口，沉思片刻，朝着离霄走去，我微笑着和他寒暄，好久不见啊，李总，听说最近又拿下了好几个大单子。离霄眼里闪过丝玩味，礼貌的谦虚了一下，没有，李某只是运气好，比不得沈氏集团常青。听他这么说，我脸上露出了恰到好处的担忧，装作不经意的抱怨，最近不知道是怎么了，接连几个项目都被人截胡了，加速的身体也突然变差了些，好像运势在一夜之间就消失了似的。李小脸上笑容更盛，但很快又一脸震惊的安慰道，生意场上起起伏伏很正常，沈小姐放宽心。我一脸天真无邪的看着他，像是被他迷住般呆呆的问，李先生，你觉得我怎么样？李小博我问的愣了一下，似乎是思考挣扎了一番，他看着我的眼睛里多了几分考量，我没等到他的回答，却等到了怒气冲冲的沈鱼，他脸上的表情明显带着几分不悦，但还是强撑着扯出一抹笑，笑哥哥，你们在说什么呀？鱼儿能听吗？我对着他发了的白眼，我们说什么关你什么事？你算老几？他被我说脸青一阵子一阵的，眼神求助般朝厉潇看去，但他不知道在想什么，完全没有接受到他的信号。沈鱼气急败坏的瞪了我一眼，那还是维持着柔弱人设，姐姐，你何必和我针锋相对呢？说着，他看着我的眼睛里带上几分恨意，似乎是在埋怨我为什么重来一世，还要破坏他的美好人生。我微微勾了勾唇，像小说里的无脑恶毒女配一样，上去就是一巴掌。我要打你，还需要什么理由吗？李晓此刻才像是回过了神，他微微皱眉，把沈鱼护在身后，语气带着几分不悦。再怎么说，你们也是表兄妹，沈小姐，事情不要做得这么举。我被淹了一下，乖顺的没有再说话，只是有些吃味的弯了沈鱼一眼。沈鱼捂着脸，一副要哭不哭的样子，但是连微梢都写满了得意。怎么样？我早就说了，你都不过我的。我在心里暗暗冷笑，我的傻表妹，黎潇怎么可能会把你当真爱呢？他想来只觉得利益至少啊。我家公司的股价走低了一段时间，也就恢复平静了，这也是我故意做的局，毕竟我爸打批生意，靠的是敏锐的商业嗅觉和稳扎稳打的工作态度。但在黎潇看来，我家就是之前靠沈鱼人形貔貅的运势达到了巅峰，沈家能走到现在，完全是因为运气好。但在他窃喜能得到好运的同时，也并不满足于此，毕竟沈鱼对于他来说只能算个有用的玩物。这要巧，一个现成的能继承100亿资产的好难捏的我出现了，他只要和我结婚，再说些甜言蜜语哄着沈鱼，自己就能不费一兵一卒获得庞大的资本累积。打着这样的算盘，他开始主动向我献殷勤，从鲜花首饰到名牌包，他收集了所有我的喜好，和钱是一模一样，只不过我这一次再也不会被他所迷惑。与此同时，他更加卖力的给沈鱼的心头造势，想用这些安抚住沈鱼。李潇自以为拿捏住了我们两姐妹，但他低估了我，也同样低估了沈鱼。助理和我说，沈鱼在楼下要见我时，我正在处理文件。沈鱼戴着口罩墨镜，把自己包裹得严严实实，我也是逮着机会就挖苦他，哟，大明星，今天怎么大驾光临了？
沈瑜却意外的没有恼羞成怒，只是静静的摘下了墨镜。此时此刻，他的脸上依旧带着几分惊慌，他指着我，颤声问道：你早就知道了，对不对？见他的神情，我也敛了敛神，平淡的问：知道什么？沈瑜像是受了很大的刺激般，眼神静意不定。你肯定早就知道，你早就知道，黎潇是为了利用我才和我在一起，所以你故意把我赶出来，就是为了让我走投无路去找他，对不对？我皱了皱眉，难道沈瑜突然脑子开窍了？既然我不说话，沈毅又开始自言自语，你跟他说我是晚上生的，也让他以为我才是那个有特殊命格的人，你还在记恨我，害死了你，对不对？我不知可否，只是好奇的问，你是怎么知道的？我偷听到的。他看着我，突然开始癫狂大笑，哈哈哈，没想到吧？我知道了一切，你这个黑心丹的，我可是你亲表妹啊！我看着他狰狞的表情，不禁冷笑出声，你把我推下悬崖的时候，怎么没有考虑到我们是表姐妹呢？他毫不理会我的嘲讽，只是继续颠簸，我要把你的阴谋全都告诉李潇，你不是中意他吗？不是还想嫁给他吗？我偏不让你如意，我又笑了，只不过这次我笑得真心实意。他开口的那一刻起，我就做好了打一场硬仗的准备，但我着实没想到，重来一时，他的脑子还是没有一点长进，还认为我把情爱放在第一位。你笑什么？他看着我，渐渐冷了神色。我擦了擦眼角笑出来的眼泪，语气里带着几分蛊惑。你觉得，如果李晓知道你不是人形貔貅命格，会把你怎么样？他的脸上时间就白了，满脸都写着静意不定。不会怎么样。我替他做出了回答，当然是将没用的废物给都掉了。我要是你，绝对不会那件事情告诉他，而是要抓住他的把柄，最好让他这辈子都离不开我。听我这么说，他的眼神亮了亮，喃喃自语道：没错，这是个好办法。我见他已经信了几分，就放软了语气：好妹妹，不管怎么说，你都是我的妹妹，我是站在你这边的。这一时我确实存着报复你的心思，但见到你的这一刻，我又怀念起我们小时候的情谊了。我决定放下以往的仇恨，我们重归于好，可以吗？我说的真诚，静静的等着他的答复。他像是抓住了一根救命稻草般，眼睛里闪过一丝亮光，气气的问：真的吗？当然是假的，我的好妹妹哦，你害死我一次，我当然不会再给你伤害我的机会。我笑着拉过他的手，坚定点头。演员全部就位，好戏即将开场了。或许是我和沈瑜的爱让黎潇冲昏了头脑，他开始变得冒进，他将自己很大一部分资产都投入了一个大项目中，即使这个项目有巨大的风险，毕竟在他的认知里，无法自拔爱着他的沈瑜自带锦鲤体质，能让他顺利拿下这项目。就算出了万一，我又坐拥100亿身价，一定能帮他渡过难关。他就这样翘首以盼着，盼望着他的破天富贵。这期间里，他给了我一场盛大的求婚，好资100万，请了一众明星资本见证。视频被传到网上，网友都说我们是郎才女貌，强强联合，简直是天生一对。我家的股票也跟着涨了不少，但就在第二天，网上的评论就彻底转向了。顶流女星沈瑜在事业上升期公开说自己怀孕，并且隐晦的表示还在她低姓黎，吃瓜的网友们一下就联想到了昨日世纪大求婚的黎潇，再加上沈瑜自出道起就从未避讳和黎潇的关系，霎时间我们三人的三角恋关系被传得沸沸扬扬。昨日还被网友称赞的好男友，顺便下头渣男，不少网友都被我打抱不平。虽然也有个别人说男人花心点正常，但黎氏的股价还是一路暴跌，他苦心经营多年的人设也彻底崩塌了。黎先生得知消息暴怒，在办公室砸了好多东西，第一时间就派人去找沈宇小姐了。听了4家侦探传回来的消息，我满意的勾了勾唇。沈宇一直装作什么都不知道，无条件的陪伴他，就是为了这一天，而我也把他藏到了绝对安全的地方。毕竟这么个重要人物，我不可能让他轻易落入黎潇手里。与此同时，我放在一旁的手机还在拼命响着，全是黎潇打来的，他并不想放开我这个香饽饽。我心里没有一丝波澜，只是给他发了一条分手的短信。他回得很快，言语中带着几分卑微，谁是骗人的？你这么讨厌他，我又怎么可能会再碰他？阿欢，我们见一面好吗？我会当面和你解释。我被他吵得脑仁躺，只能拿起沈瑜的手机，给他发了条信息，不准和沈欢结婚，否则我就把你杀人的事捅出去，10天后民政举荐。果然他立刻不再骚扰我了，而是开始电话轰炸沈瑜的手机。我直接把手机全部关机，不再理会他，世界也终于清静了。李晓手上沾了很多血，我从前世就知道，尤其是那1年半里，他把我当作没思想的傀儡，说话做事也完全不避着我。这一时，他虽然没有像前世那么有钱，但他能达到如今的成就，用的都是雷霆手段，脚下走的每一步都是用如数人的血肉铸就的，甚至只要稍微用心的查一查，我就得到了无数的铁证。这次他是无论如何也逃不掉法律的制裁了。第10天，我特意起了个大早，这段时间我打理公司的事务，让老爸去做了全身检查，虽然没有什么毛病，但我还是让他在家里休养着。他完全做了甩手掌柜，闲不住就给我做些早餐之类的吃食。我看这桌子丰盛的早餐，心满意足的吃了起来。老爸坐在一边，有一大名一大的后闲聊。宝贝乖女儿，今天有什么喜事吗？感觉你特别开心。我咬着吐司笑歪了眼。是啊，可能是老爸你马上就要退休，我就能当女霸总了，想想就开心。老爸也跟他笑了。这顿饭吃得很满足，我的心情也格外舒畅。大家都说人生3大喜事是他乡遇故知、金榜题名时、洞房花烛夜，但是我认为还要加一项大仇的报事。今天就是结果之时，成败皆在此一举。我开车带着舅舅舅妈和沈瑜前往民政局时，沈瑜像是有所预感，颤抖着问我
姐姐，你说他会和我结婚吗？我笑了想，对他说，当然，10天了，他肯定冷静了下来。现在我已经彻底和他撕破脸了，他当然只能指望你这个负心了。舅妈听沈姨说了我们的关系有所缓和的事情，但还是忍不住尖声抱怨道，不知道你们两个在密谋些什么，再怎么样也不至于让我在那个房间里闷10几天吧。舅舅倒是没发表评论，他一直都是这样，随波逐流，不问世事。沈瑜看样子还是有些害怕，他试探着问，我已经按着你说的做了，离萧他会放过我吗？我耐心的安抚着他，你放心，今天过后，这一切都会结束的，你和他结婚，肚子里还有他的孩子，他看在孩子的份上，也不会对你怎么样，更何况你还有他的把柄呢。听我说完，他悬着的心才终于放了下去。直到车开到民政局周围，他一眼就看见略显憔悴的黎萧，但黎萧却没有发现我们。沈宇显得十分紧张，眼神乱飘着，没事的，只是坐不了段而已，你不用害怕，相信我。我耐心的牵住他的手，他却抢先一步跳下的车，手里还紧紧握着一个大包。我皱着眉看着他的动作，牵手说着，你现在怀着黎萧的孩子，他有这么多钱，将来都是你和儿子的呀，你真的要在现在放弃吗？沈瑜沉默了很久，最终还是负着肚子咬了咬牙向黎萧走去，舅舅舅妈也一步一趋的跟在他身边，我悄悄的躲在不远处，静待看戏。黎萧面色如常的看着沈瑜朝他走近，但盯着他的眼神就像是一条淬满了毒的毒蛇在看自己的猎物。我想，如果不是还想靠着沈瑜的命格翻盘，他此时此刻就想冲上前将他撕成碎片，东西都带齐了吧。我们今天的结婚，他刻意结婚2字摇得很重。沈瑜被吓倒，抖了2抖，但还是硬着头皮说，我手上有你的把柄，你最好对我和孩子好一点，不然我不保证会发生什么。黎萧肺被他起得青筋暴起，但还是硬生生把脾气压了下去。我独坐高台，看着一切都尽在掌握，给我的人发了一条短信，万事俱备，开始收网。在踏进民政局的前一刻，黎萧的电话响了，他不耐烦地接起电话，就在下一秒暴怒而起。电话那头的助理只说了2句话，老板，项目砸了，我们破产了，沈瑜的生辰也查到了，不是晚上，而是中午。黎萧的信念完全崩塌，他把手机狠狠摔在地上，目眦欲裂。下一秒，他像同盟兽般死死上前掐住了沈瑜的脖子，救我！沈瑜被他掐得喘不过气来，只能发出微弱的呼救声。998见状，连忙上前拉住暴怒的黎萧，下一秒，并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失控的沈瑜从随身携带的大包里拿出一把刀，对准黎萧狠狠地刺了过去，1刀、2刀、3刀，他像是彻底疯魔了一般，直到民政局的人发现不对，将他拉开，他才如梦方醒般把刀扔了出去。帮忙牵制住黎萧的舅舅舅妈也傻眼愣在了原地，直到看见凌萧再也不动弹了，才后知后觉得害怕的大叫起来。沈瑜拼命摇头摆手，嘴里大喊着，人不是我杀的，不是我杀的呀！但没用，众不睽睽之下，他捅了黎萧整整12刀，人中物证俱在，他没法再逃脱。直到被带走的那一刻，他还在喃喃自语，怎么会不该是这样的，不该是这样的人生吧。看完整场道剧，我终于长长的安心的舒了一口气，不枉费我耗费了这么多的时间和精力，这结果比我预想中的还要好。谁准备到这件事，我是不知情的。在我的预想中，知道了一切的黎萧会暴露，而沈瑜也会狗急跳墙，把我给他的那些证据全部抖落出来。而像李潇这样马上要完的疯狗，绝对不会放过他，到时候两人狗咬狗，李潇坐牢了，但沈瑜也绝对不会好过。但我没想到的是，沈瑜竟然会失的这一般，将他给砍死了。世事无常，重来一世，他获得了比上一世悲惨千百倍的人生。而这一场大剧也终于落下了帷幕，沈宇因为故意伤人被判了无期，舅舅舅妈也因为是共犯入了刑。此时此刻，我站在黎潇的墓碑前，狠狠地踢了他2脚。手机里，老爸给我发来短信，叫我回家吃晚饭，我笑着回了一个表情包，快步朝着家里奔去。命这次，命格什么的再也束缚不了我，黑暗已被我抛之脑后，等待我的将是光明的坦途，全都完结。